修理工零基础学电喷，今天来学习进气压力与温度传感器。它是个集成式的，有些车呢把它分为两个，一个检测温度，一个检测一个压力。这个呢就集成，又能检测压力，又能检测温度，4条线的，一个5伏供电，一根信号压力，一根信号温度，一根负极，共用负极。那么在我们维修时啊，可以去看它的数据轴，在车辆不启动的时候啊，它检测的是压力为大气压力，也就是我们环境压力100千帕，海拔越高压力越低。温度呢就是实际温度，温度呢一定要打着车去看，要不然呢这个车子刚熄火，温度比较高，你会看不准。车辆跑起来以后，我们那个进气温度不超过55度就是正常的。我们这个增压压力静态为100，跑起来会越来越大。比如像这个大马力的车子430马力，它这个最大增压值大约是300千帕左右。修理工零基础学电喷，学习每一个电喷车维修部件，国4、国5、农机、重卡、轻卡系统学习。今天学电喷，明年修电喷赚大钱。